那你长大的时候，你想要变成一个什么样的人吗？有没有一个想法呢？我想变成好的人。好的人。好的人。很好。好人是什么？好人会不会那个打人，会抱他的小孩，而且会变成好的妈妈。当然现在我女儿是五岁，但是我刚刚喜欢的是她的这个态度，她的刚刚的精神。有一天她的老师说教得很好，谢谢你爸爸。哦，老师跟我说这句话呢，嗯，谢谢，我会觉得很棒。但是呢，千万不要马上恭喜哦，因为呢你也永远不知道孩子会什么时候。教育不会停，活到老学到老，每一个阶段有不同的思想跟不同的想法跟不同的变化。台湾爸爸妈妈也蛮贴心，蛮喜欢孩子，但是有时候他们太急太怕，因为搞不好是亚洲社会的一个关系吧，他们怕会觉得这个孩子学到什么，我孩子学不没有学到那个。因为我妈妈很早就离开这个世界嘛，她非常重视教育，也不会给我们很多的压迫感。我爸爸不是一个有钱人，他那个时候呢买了一个海边的房子，很多有钱人没有买海边的房子哦。那为什么我爸爸有这个？因为我爸爸有一个享受生活的一个方式。当然那个时候不懂，包括现在看过去的时候，我们海边的房子给我们很多很多的回忆，玩水啊，认识人啊，钓鱼啊，就是享受这件事情，不只是为了自己，要是孩子也要享受，这个很重要。我有时候跟台湾的朋友聊天的时候，问台湾人的朋友，跟他们说你们小时候做什么，他们小时候的回忆跟我小时候的回忆不一样。台湾大部分的人说写功课写功课写功课，很多人补习，而且是台湾哪些人比我爸爸的经济状况还更好。为什么？我觉得是我爸爸更懂享受人生的过程，他不是给压子孩子说呀读书补习。因为我爸爸一直觉得人哦要有一个目标，不然你会空空的。我觉得是他们的正当正的那一种，给他一个方向，我给他一个资源，但是资源里面自己要选。我给你的该给你的已经给了，该要做的我已经做了，剩下的就是属于你。我完全是跟爸爸一样，我跟他说你要还是不要，对。比如说他上次去芭蕾舞一段时间，看到他对芭蕾舞没有什么兴趣，他就不继续，我不问他第二次了。我觉得教育是很长，你不用太急， take it easy 一点，不要马上把全部都可以放在他的孩子的身上，千万不要当孩子的遥控器。有时候把遥控器给孩子，看看他们操作的什么样。你今天带他过来原因就是看看爸爸做什么工作，因为他们要知道我们的对社会的一些态度啊，讲话的方式啊，他也是看着爸爸知道，哦，原来我爸爸是这种人。土耳其人说你看着爸爸长大嘛，看着妈妈长大嘛，所以呢我们的态度真的很重要，我们必须要变成一个很好的榜样。你知道什么时候也知道一个人是好爸爸不好爸爸吗？我爸爸离开这个世界过世的那一天，在那个加护病房已经在睡觉嘛，我跟爸爸说，爸爸谢谢你，你真的很棒，你给我很多很多的好事，你让我变成很棒的人，你让我很成功。当然难过，但是这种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幸福的离开，因为我要该说的跟爸爸说了。所以那一天的爸爸的任务就结束了嘛，分数就是孩子给他的嘛。所以我就觉得我也希望我就那个过世的那一天他们来跟我说爸爸谢谢你就够了。